送给大家。好，接下来呢带来这阶段最后一首歌曲了。然后在最后一首歌曲呢，同时呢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待会呢，等一下4点半呢，还有，不用拿起来哦，对，好，等一下呢，待会4点半我们还有另外一套服装，然后是另外一个风格的表演哦。所以呢，如果才刚刚来的朋友，欢迎等一下呢，可以看一下飞机起降哦，到右边拍照，还可以吃点东西。待会4点半还有精彩的表演。那在这一阶段的